今天我交接好的空调运进来了，然后我就捞这个这个轻量的，后头那个主机在后头，是吧？师傅来就那安静，是吧？早点安静嘛，不是早点好吹会儿噻，嘎。走。这外机重得很呐。我这空调来了，快点快点快点！来来来，哎这，哎呀累到了累到。没有没有。就是没有流动。你看下那外机那个。只安在这一面墙的，嘎。哎，对，只有安这面墙的。然后外机的话要提高点儿，因为这个墙这个当中，二天它不影响散热效果提。这个空调如果给你安进以后，效果好得很。你温度要设定高一些，可能在28、9度。一般情况下我26度就很合适噻。这个空调越低越冷。越低越冷。要开个28、9度。你开个28、9度就合适，舒适度强得很。温度合适就行了，太冷就不行。站不住，主要是人站不住。这儿我弄个东西来遮着就是。哎，那样。不是，看这个空调80伏嘛。这机头冷了比较吹久很了，要适当的。开关上我就动我反正这儿要教你学会用开关。遥控开关就好嘛。都是遥控的。遥控门儿你直接按就行了，这儿教你。直接挂进去就行了。好了，变好了。你看现在空调内机就整鬼了，那外面的外机接机调试一下就得行了，嘎。2下就安鬼了，嘎。现在电插节搞会儿这个空调。我现在相当于我把整个温度就是这个智能，你不用去按其他那个，智能给你按好了，你只需要按这个开关就行了。我待会儿把风速给你调好。如果这个机器哈，你要想把风叶片按下来点儿，你按这个键，记得。按这边按这边这个键，按一下，它就往下倒，看到没有？风就往下倒。中间你要关，开大开小就开起。这上面这个减是把温度升上去，这个是把温度减下来。其他你不用管，全部的手。这个就是这个风叶面的一个上下导风的一个情况。放嘛就。现在就低了噻，你看这温度是22度了嘛？你再按嘛，往下按嘛，往下按。好，这21，你再按嘛。21好，你如果是说要往上升，你就按这上面这个键就行了。这个热度的高。对，它就温度上升的话，你设定的温度上升了，它就要低一点。吃个西瓜，来个帅哥，快来吃个西瓜头，随便了，这个就喊你勇哥呀。要得，好，谢谢。太多溜了。就整坨是大的，不是？已经开始冷了，这个温度已经来了，麻烦了。没有，不管事，我走了。要得，等会儿我给你转过来哈。要得，好。这吹你2块不嘛？不是2块。 2块就好。俺公就走了。走了。不留他吃饭。让他走2出，高高不赢吃饭哈。好了，空调给安你可不可以啊？可以了。那白天的嘛还是加这种的，也空调也抽电得很。晓得的。你晓得。爸爸喊2块，我想叶子的这个。你都想了，是不是？爸爸，但是我真喜欢按到空调在，你们来看我。你在哪个啊？如果我感觉热的时候，就喊你们开晒一下2块。这个一样的可以晒哈，一样的可以晒。我们就暂时只给叶子空屋装，晓得不？为啥呀？因为我又没在屋头住的嘛，我租房子给有空调的嘛。但是我只想到来看我。我想起我那燕儿，我给还有点水泥，我看用来把这个锅锅呢糊了，看得行不？爸，我也想要。
冲得很，有点儿。那倒了这个货，爸，我能不能刷呀？这个不能耍，你要走远点，等我喝好了再耍。徐有人说按照水泥来搞哦。哎呀，走去洗了，这个水泥搞不得。哎，我说喊你别搞，一转过背就开始在耍，这东西很搞人。哎，你看嘛，身上整洁没有？一山2个都有。哎呀，你说我，哎，一会儿颈子掉都整洁了。哎呀，头发给它是点儿，回去还把头发给它洗了。抓些变我炒出来这个那个你变得来啊？变得来啦，微怪小小的嘛，没有你变得好。要得嘛，看要变一个嘛。放回去的放的，当回就在的。我是一个粉刷匠，爸，你要怎么笑嘞？你要想啥子嘛？我要做这个。感觉地下都空心了那种感觉。为什么呢？它的水有流过去嘛，它跌下去了噻。现在它底下跌得差不多了，我就跟它扶了。我是一个粉刷匠。你都分得来噻，都差不多了。你分得来不？还进几百块钱一天学会了。哎，我哭会儿眼睛都火了。走，让我来。爸爸，你看你刷了哪去哦？你看。你也耍得来，我耍不来了吧？啊。肯定，肯定。哎呀，我要刷你这一半给说手机。哎，爸爸你来嘛，我还是看刷手机了。去耍会儿可以，不能耍手机哈。爸爸还是你让我给你做饭嘛，你磨不磨嘛？你弄小点儿，你煮得来饭啊？要这些玩具来做饭。玩具啊！我看，你这个是啥子嘛？康达。过来。爸爸，今天给你做一个超级好吃、超级香的火锅哈。要点，要点。你好像是你女儿噻。要点，我看你弄嘛。好了，爸爸已经做好了你要的茶。这是啥子嘛？茶噻。杯子啊？杯子没得，那给你要吃了钱，你自己捏。喵，好了，吃完了。哎呀，你还没有这样吃的啊！喵。好了，已经好了，去洗碗去了。这儿来屋头的碗你好难洗了，听没有？啊不，姐姐的东西姐姐洗。好了，现在了。看到这个跌下去了，有条缝，弄点水泥浆那个灌进去。如果二回子油跌的话，又重新放。